来，各位看一下哈，有些人碰到这个情况，就是我按储存的时候，哎，没有这些东西，只有稍后观看，甚至没有底下的建立新的播放清单。好，因为你要建播放清单，就好像你是一个你要做一个节目表一样，你这个节目表一定要放在你自己的频道上面。那如果你今天没有这个建立新的播放清单这个字样，代表你的频道还没建立起来。所以先跟各位讲一下哈，刚才碰到的情况，有些人没有这些建立新的播放清单，从哪里设定呢？从左边三条线进去之后，然后找到设定进去，然后呢，在这个设定的账户里面，你就看到这里跟我的不一样，有一个叫做建立频道。建立频道要按下去，预设是用自己的姓名或者自己的英文名字，或者是之前在 Gmail 里面打你那个账号的名称是什么的，他就预设的账号名字就是这个东西。然后你就是建立了频道以后，你才可以去刚才那个地方建立播放清单。哦，就是你今天在一个影片当中储存的时候，才有底下建立新的播放清单。好，别忘记了，如果很多人没有这个东西，代表是因为你自己的账户还没有建立频道，所以还没有建立频，就是没有这个字样的话，没有建立新的播放清单，代表你的账户底下没有频道。没有频道，你只要在三条线选到从下面拉到最底下，往回头可以看到有个设定，设定里面的账户其实就是预设看到第一个，应该上面是写着建立频道，请你把频道建立起来，才能够建立播放清单。OK。好，那有很多人为什么？哎，我好像以前没有这个步骤啊，为什么可以建立播放清单？那是因为你曾经有在手机上拍过影片，上传分享到 YouTube 了，你曾经有做过这个动作。那在你传到 YouTube 的时候，他就帮你建立好频道了，因为你只要影片放到 YouTube 上面，他会把你放到你的频道上头去，所以频道建立了。好，那如果没有建立，在电脑版请你在三条线的设定找到账户建立频道，那之后你在任何影片当中的下方储存就有这个建立新的播放清单的字眼了，可以吗？